我很希望也可以加入 CGNTV， 就是自己喜欢的文化，自己想要学的东西，透过福音宣教的方式，就是这样可以在我喜欢的领域里面做荣耀主的事情，我觉得很棒。然后这也是一个很振奋人心的事情。我很喜欢韩剧，很喜欢韩文，然后也很喜欢韩国的文化。那我觉得我能够在自己喜欢的事里面荣耀主是一件很开心的事。